我是隔壁的财神，抓住爱情的藤蔓，听我说啊啊啊啊啊啊啊，你是美丽的仙女，牵着我的手去浪迹天涯，我啊啊啊啊。你瞅瞅你闺女啊，这一天就知道吃，倒贴钱都没人要。不是你说啥呢你呀？这好像你闺女贴钱有人要似的。我现在正在减肥，越减越肥，饭量又大了，糖不是罪，只是上全是优点，瘦的叫苗条，胖的叫丰满，腰的叫美女，雕的叫才女，木的叫淑女，烟的叫温柔，凶的叫直爽，傻的叫阳光，狠的叫冷艳，土的叫端庄，洋的叫气质，怪的叫个性，水的叫概念，风的叫有味道，愣的叫靓丽，老点的叫风韵犹存，闲的叫追求自我，弱不禁风的叫小鸟依人，不像女人的叫女汉子。七宝，你在瞎逼逼啥？看到没？这种女的就叫直爽。我现在正在减肥，越减越肥，饭量又大了，糖不是罪，只是上帝嫉妒我美。我吹牛逼你，你我给你买辆汽车，送你套大房子，我给你找个美女，那一起美女蹭就起来了。行，既然你们男生一定要不懂女生的想法，你一天一个想法，像我们怎么懂啊？你问问你自个儿，昨天想的什么，今天还记得吗？你们男生经常消失不接电话，开会要查岗是吧？出差要查岗，跟朋友吃个饭还要查岗，一天24小时查岗。FBI 啊！我们每次为你们做改变，你们一次都看不出来。修个分叉也叫改变吗？鬼看得出来啊！我们生气的时候，你们都不知道哄一哄。每次生气都说没事，既然没事，为什么要哄呢？一吵架你们就只会冷战，不冷战要动手吗？我真动手了，你扛得住吗？喂，我要那个可乐，那个汉堡，那个薯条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这里是一个图书馆。我要那个可乐，那个薯条，那个汉堡，记得他吗？我们一起学土拨鼠叫，一起。啊我喝药药，不吃药药，我不吃药药，你要老子说几遍啊？啊！向左，向右，大事不好！怎么了？我手指抽筋。哎，行，马上过去啊！嗯，上哪儿去啊？打麻将去。一天你就知道打麻将。别我磨叽，打麻将去了。你就不怕我跟别人跑了？她老公打麻将一会就回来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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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老公打麻将一会儿就回来了。我爸是从小被我爷爷拿着棒子撵到大了，导致我生出来那天我爸特别激动，好，这回我也有儿子了啊，一岁开骂，两岁开打。我爷在里屋传出了一个浑厚的声音，小犊子你敢，给我好好按，听见没，不给我好好按我今天就打你，我用点劲儿，快点儿，干啥呢，是小鱼干的劲儿呢，罢工是吧。快过去，作业未动一笔，可是我想玩游戏，玩农药和吃鸡，想到老师坏脾气，我就放下手机，满脸无奈拿起笔写我的作业去。我去过酒吧，但是前脚一搭进去我都有点受不了了，我呼吸困难，里面没得足没得知识的海洋，那里面曲球黑五颜六色的灯把我眼睛闪得青红，那些人好粗鲁，非常厉害的样子，还有穿高跟还露大腿的，还有的人啊，那个手不晓得哪个回事，像得了癫痫一样疯狂的东指西指，我当时特别的害怕呀，我发现那里不适合我，所以我就把桌子上的果盆吃了，回家看书了，毕竟我也 H 的，我又不喝，只有学习使我快乐，只有知识使我日日，只有文化使我充实。老婆老婆，给你拿去买衣服。哇，那我拿去买衣服啦。嗯，你真的是娶了媳妇忘了姐了。我没忘。没忘，那你给我来点。自己找男朋友买去。你别笑。啊，最后转一下眼睛吧。好，天湖。去哪了？我去逛街了呀。丢什么东西没？呀，老公，我包不见了。还有啥没？狗也丢了。还有啥没？没了呀。哎，小姐，玩在玩手机啊？对啊。玩手机多无聊啊，玩我算了。今天晚有没有时间呢？你想多了，晚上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十秒钟之内快速的说五遍安史之乱吗？安史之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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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安史之乱。那能把那个乱字换成绿字，然后说三遍？换不了，我不是驴。
Go go go！ 来，左脚，左脚 OK， 来右脚，右脚左脚前，后向前左右左，来左脚，左脚 come on， 来右脚，右脚左脚前，后快接电话吧，宝贝儿看。